在结霜的时候啊，完全冷度是不足的，甚至于我那时候已经飙到28度。民众控诉，这台冰箱只要天气一热就罢工，一台15000元的营业用冰箱买来冷藏豆浆，没想到却让老板损失惨重。因为怕会有发酵的问题，因为豆制品对温度来讲比较敏感，那它温度开始变化的时候，它会提前发酵，已经碰到少算也3-4次了，只能忍痛倒掉一锅锅坏掉的黄豆，每回都要惨赔5-6千元。黄老板在去年2月网购买了这3台冷藏冰箱，但使用不到几个月，来到30多度的夏天，没想到冰箱顶层结霜，内部也跟着升温，飙到近30度。联系业者来维修检查，给出的说法更让他无法接受。他说：“我进去的东西必须要降温降到跟温冰箱的温度是一样的。假设说我冰箱设定是5度的话，我的东西必须要降温降到5度。花钱买冰箱却冰不了东西，让消费者质疑是不是买到劣质品。到冰箱后面一看，才惊觉冰箱是中国制，原以为是全新品，但保固贴纸也露馅。这一台更夸张，压大前年已经放了2年，甚至于3年的旧冰箱。那有没有被人家退换过，我也不知道。实际联系冰箱业者，就有透过讯息简单回复，有问题都可服务。针对产品保固和冰箱品质问题，截稿前仍未接电话。因为我们这个消保法里面保护的是消费者，就最终消费，你不是把这个东西拿来作为生产器具使用的。营业用产品不受消保法保护，若买家对产品有疑虑，需要求偿，恐怕也只能寻求法律途径维护权益。